工啊，乔大大社工啊，看到乔大大社工啦，射在你身上看到了。等一下，不要过来碰啊，乔大大别啊，他的乔大大进我们矿坑啦，乔大大进矿啦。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要打对不对？对、啊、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哎、欸，恶魔竟然在打他们，我怎么附魔？我有钱。我买了一些附魔的东西了。我刚我买一些书柜了，我买了9个书柜了。恶魔精灵是那个吗？偷看一下。啊！我放错地方了，我这个白痴。白痴！我浪费了。没有多的钱吗？我想换装了。我有啊。这个我上面书柜放了，哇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放了8个。好，恶魔精灵感觉有点强。看一下，哦，换装，杰克，这给你，放你身上。哎，什么？你们可以上去把那个补满，就交给你们。看，太坏了吧！记一下坐标，下去就上不来的那种。啊！哇！好，我的天！看一下这边坐标，就是你的剑。负44220，好。啊、哦！我的天啊，这人太坏了。你要干嘛？给我一点点经验，给我一点点经验。挖路回家。好。我看一下。可以挖木头了吗？哎、欸，彤彤，再给我一点点。等一下，我要酝酿一下。哈，公鸭小。哈哈，没有啦，我要跟郭董买一下嘛。你要跟郭董培养感情。哦，应该在我们家倒岩浆啦。哦，我的天哪、啊！他铁都直接烧吗？不然嘞？下面吗？没有啊，可以换铁砖啊。哦，对，然后直接分解吗？是啊。反正你那边 OK 吗？哇，从此之后矿坑又。变回来了呢，所以那个岩浆有倒跟没倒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萌萌的、啊、这个，可是也不错啊。嗯，我觉得这个设定我可以。哎、欸，你们可不，你们有钱可以那个吗？把书柜放满吗？嗯，正在。我这边还有钱赚，我钱都丢了。上面8个，上面8个书柜了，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。啊，我给你钻石镐，你怎么还是拿铁镐啊？营养。我忘记我有這個。你是不是不稀罕我给的东西？没有没有，太珍惜。你就上去放吧。你不珍惜，等下就被人家抢走了。哎、欸，对，我还要一些绿宝石，我想要附魔。你笨。我要来换个剑。你的剑。就是我的剑。换钻石剑吗？哎、欸，他们引来了，他们引过来，他们引过来了。你说他们要把黑暗、欸、找黑暗精引过来是不是？嗯，他知道怎么摆啊？他上面不能摆啊，不然就是这一边再摸一个啊，再摸一个，再摸一个。哎、啊欸，他们是说有效哎、欸，哎、欸、还是四个角落再放啊？这样四个角落放完是不是刚刚好？看一下，四个角落放完，对。嗯，他们到底在干嘛？真的哎、欸，为什么这样有效啊？小心小心。你、欸、这样居然有效哎、欸欸，好好神哦、喔！我靠，想说是谁？想说是谁？哇塞，为什么你突然喷一堆经验出来？我买一堆经验品啊！可是你是突然喷出来、欸，突然我就一直 shift 买经验品啊，这才是 bug 大爆射，那个精灵小心！哇塞，这不是是大爆射没错吧？这个画面蛮有趣的。没有，他要故意死在这边，你懂吗？哦，还是说我们就打？啊，真的是这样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引出去吧，我们先别打。引出去吗？啊，好烫哦！这上面是陷阱吧？哇，我靠！好烫啊！这是陷阱哎、欸！哎、欸，超贱的哎、欸！真的是很坏、欸，超坏的。然后外面又在那边射弓。杰克，你把他引出去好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手边我剩很多东西。等一下，恶魔精灵也太强了吧！可是说打死好像说不错，是不是？可是又没人能
程度有点难。现在可以盖住它吗？不行啊，不能放方块啊。等等，哦对，不能放方块哎。对啊。我打死的时候分数很高很高很高，几千吧，我记得。多高？哦，啊，我死掉了。进来了。没有，他用手枪射我。这个小坏坏。看一下，因为他附魔了吧？不行啊，我又附不起。对啊。他进来我们家了。他是来干嘛的？杰克，你那边还好？杰克，这个我在努力刷他。啊，没钱了啦，没钱了啦。可是我需要帮忙吗？身上有等级啊。嗯，什么意思？你说不能死哦？对，对啊，死掉就会跟我一样，我现在等级就喷光光。来看我吧，大家看我。巧克力在外面啊。啊，一个人举弓，一个人打可以吗？可是我，我们看不到他血量是不是啊？看不到啊。哎，欸，巧克力啊，就在那边弄啊。他有反甲吗？他有反甲吗？网友，网友。我想说怎么打他会那个。进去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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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进去啦！我的天哪，啊，到底在干嘛？那个。哎，死啦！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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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同去！哈哈。请问还有？还有钱吗？我没，我只会想附魔，刚附到一半，可恶！你青金石给我好了，青金石跟剑给我，我帮你附。等一下，他说，哎，他直接在我外面挖我们钱呐，啊，气死了！我现在身上有四个虚空恶魔碎片，是能干嘛？就一样啊，限制我们的那个。出现特殊米不是在外面吗？那是要到外面换哦，怎么可能出得去啊？出不去啊？就出不去啊！恶魔碎片没有啊，我外面没有看到恶魔碎片的交易，没有啦。上面。山上有一个村民，中间山上。哦，所以是要去山上那边，太麻烦了吧？不知道，啊，我们现在纪念品怎么卡在这？不是，哎，团团，我附到一个超烂的，你一定不会喜欢。哎，你很烂呢，欸，你一定不会喜欢。烂。巧克力在那边，他知道我们要过去。哎，啊，这怎么有？哦，对啊。啊，你下不来了。挖，不能挖，可以挖啦，可以挖啦，人来了啦！啊，腾腾腾腾，啊，你要当最强的战士，我等下给你，我这边火焰无限攻，但是没有。好，等我一下。你们俩在干嘛？啊，烧太久了吧？烧哎，烧超久了。谁在烧？没有，还有巧克力的那个棒棒啊。烧到死哎！哎，欸，你死了！哎，欸，你东西在旁边，刚好可以捡。我的东西在外面捡。哎，欸，那个杰克你在哪？我先把装丢给你，我先丢给你，我要先去死一下。丢干嘛？嗯，你的，啊，你掉的，你掉的。我没有掉这个东西啊。我要来去死，我剩半颗心。啊，盾牌也给你一下。打我啊！耶，yeah ，谢谢。哎，欸，顺便帮我买一些青金石。我没有钱啊。哦，这边有一块啦，你要跟繁星提款。哎，欸，是怎么回事？我们锁国了，不好意思。不是，旁边还是可以进来。好，就是他要骑马绕旁边。你要用吗？你要用吗？你要把这么好的装备給我？好，那你给我，我刚是想要给团团。给你啊！啊？欸，快啦！我操，你刚不拿装吗？哦，我回来了，嗨，欸！还你，金石给我，弓给我，弓先给我好了。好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啊！你们自己分，自己分，自个儿分，自个儿分。还有帽子，团团。哦。虚空碎片要。好，啊，你说帽子，然后给我鞋子哦。这边，帽子在旁边。有人在偷色。对，所以我才不敢靠近那里。啊，我在这边，哎。你现在连盾都没有哎，欸。哇，你有火焰弓哦，这么神。火焰无限。那你要好好保护好他。可是我快死了。你快死了。爆炸了。哎，欸，真的耶。What the hell? What the? 这样是可以的吗？这个。没有更隐秘的场景。打不出去。我们出不去。虚空恶魔碎片。那个是可以到刚刚右上角的限定商人换东西啦。对，可是就是拿着压力大。对，没有错。
烧起来，巧克力烧起来，巧克力烧起来了！笑笑笑笑笑！你看我有烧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后面都是烧哎、欸，还是你卡到了？要不要？为什么它发光啊？因为它杀太多人。对不起，我呀。因为它杀太多人，对。走开！有什么冒饼啊？这群人有什么冒饼？我的天哪、啊！你有什么冒饼？走开！我是拿着碎片不敢乱跑哎、欸。哦，放枪不一样。有没有钱可以买？再买一把弓？没办法了，没有钱，没有钱。我们出，我们出不去了，没有搞。我们现在变成是那个了，那个笼中的小宠物。瓮中之鳖。哎，那个这个先。我要出去死了，那个帮我顾一下。Kill me, please, kill me, yeah. 有人愿意拿着这个虚空精灵吗？不行，你那个绝不能给对面，那绝对对面我们就完蛋了。拿你就放箱子啊！不是这箱子太明显，很危险呢、欸，会被偷啊！对啊，前面了。我们现在整个是出不去。我们就家里蹲，家里蹲。不是啊，这个游戏连家里蹲都没钱啊，好可怜、哦。对啊，要不要？这游戏不能家里蹲啊！你觉得我们还有希望吗？我们现在没有稿子，没有赚钱。我们的唯一希望是我们现在分数比对面高，就这样、啊。哦，隐约在挖矿啊！对啊，我就讲啦、啊，现在就一直跑在这边，啊，我们出不去啊。所以要么就是我们要在家里到处拉拉手，然后拖延时间到结束，这样吗？他这个结束时间是什么时候啊？不知道。刚说多少？6600还是几百分？哎、欸，几百吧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我想到一件事情了、啊。你们要不要上来一下？我知道岩浆啊。哦，你知道上面那个有岩浆吗？我知道啊。我们就干脆躲在上面，然后他们一爬楼梯上来，我们就把他打到岩浆里了。不是，可是重点是上面空间很小哎、欸。哦，对，而且他们可以射，对啊，好像也是哦。哎，这眼睛很容易烧到自己耶。小心点，小心点。还是要打个字。我先说，我们出不去了，我们赚不了钱哦。我们没办法发大财了。我们没有奴隶哦。没有啦，没有没有。其实这个游戏的规则大致上都知道啦，只是现在重点。他烧起来了。重点是我们出不去，对、啊、我们没办法去挖矿而已。对，规则大概都是经济来源，对，是经济来源的问题，因为都在外面，没法抖。我们他们现在等于就是在两边赚啊，我们金融海啸就跟上次王国一样啊。对啊，嗯，对，真的好可怜哦，我们怎么这么可怜？我们想赚钱也没办法赚。天哪、啊，丢脸哦！我哪会叫你要拍命啦？我的天啊！我连我家里的楼都上不去。我们没经济来源啊，大哥。我们好可怜哦，好穷哦。我来看看。哎，有了，我爬上来啊。然后呢？不能干嘛？哦，你在上面是不是？在上面。嗷！哪里可以上去啊？射我吧，射我吧，水精灵！发怎么办？地狱的烈火！啊哈哈！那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？越是绝望的时候，我们就要越露出灿烂的笑容。然后呢？笑容中死去，这样。然后笑一下就，笑着笑着就哭了。奇怪，我的眼泪怎么掉下来了？恶魔精灵出来了！不要，你让我挖个矿，露米，露米，露米，你这样你还亏不到我，笑你，我要走了。恶魔精灵没有吧？哎，有哎。对不起。我回来了。啊、哦！好痛哦！去啊！他每天说：“我只是个市井小民、啊，不要这样。”我只是个市井小民，我只是一个可怜的铁矿工，不要过来。
哎呦，对啊，我们只是想赚钱而已，为什么会这样？等一下，这个炮台也太危险，为什么炮？这左右两边岩浆。对不起，他们应该是想一举扭转吧？一举扭转，他们已经，他们还扭转了、啊，还想扭啊？脖子不会酸啊？他们可能要360度吧？三百六，猫头鹰啊，这个。现在巧克力在哪里啊？哦，在那里。欸、你弓借我好，你弓跟箭矢借我。好，跑出去了。他前面。他跑去哪了？他还在乱晃啊！那个发亮的就是他。对对，发亮。我这个地下是看不到他了。你在地下？对啊，我给我跑啊！给我跑啊！刚刚那给我跑啊 ！OK。耶耶！你活着回来了！我终于花到30块了！看我帮那个繁星的手枪加强一点。那个繁星手枪要拿什么？就手枪再拿去附魔看看。哦，可是我没等级啊。哦，我等级，我等级，我先回去。那我换一支了给你，你过来。帮繁星的手枪加强一下。那、啊、你是想到什么啊？哈？没有啊，就手枪嘛，棒棒棒。哈、啊，哼、嗯。还有纪念品吗？没有，没有。6块我拿去花。果然，哎、欸，又那个出名又出现了，哎、欸，可以用那个石头碎片换东西啊，可是我不知道换什么，去看一下哈。反正我，哎、欸，他们现在，他们刚打完啊，刚打完，小心、喔，没有，我只是想去，我只是想去看，坏人要射你了，